2017年，澳门至内地的跨境电商物流渠道全面开通。2018年，澳门产品及葡语国家产品进入内地市场，迎来新机遇。面对新时代，结合物流、网络推广的转型升级，澳门的跨境电商蓄势待发。本期变化中的航行，邀请中葡电子商务商会常务副会长马俊与您讲述新时代中的澳门跨境电商发展。更多精彩，敬请留意9月16日周日晚7点半，澳门有线电视互动新闻台节目《变化中的航行》。